谢刘先生乔迁之喜，恭喜恭喜高小姐。最后有彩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老高。看今天的天气怎么样？风和日丽。再看我的衣服，喜不喜庆？对，今天我们搬新家了，穿的和新娘子似的。我乐意，喜庆。你看，创业会正在研究啥呢？别说了，赶紧走吧。搬新家了，出发喽！现在开前门。长长久久，出名伶俐，平平安安，发家致富，年年有余，事事如意，可口可乐，红红火火，开开心心。什么时候发药？蛋糕来了，生活美满，甜甜蜜蜜。每个人手里都提着东西，把家里添得满满当当的，开窗，风声。水起，细水长流，烧水，财源滚滚，五福临门。不行不行，剩下的到我了，开门见财，乔迁之喜。我刚说了一句，就让我闺女抢了。还有呢，刘先生、高小姐搬家了，旺旺旺！你是狗呀，你还旺旺旺？我说的是人旺、家旺、各种旺。那行了，知道你不是狗，下面进行最终的一个环节。吉时良辰到了，恭喜刘先生乔迁之喜。恭喜恭喜高小姐。哇，太漂亮了。也恭喜你啊小刘小姐。谢谢。也恭喜你啊小刘先生。仪式举办完成，我们要开始吃饭了。好了朋友们，再见。彩蛋来了，来，我念后面，来文馆的，跳前子期，来，赏牛。